来抓那东西。哎呀，吃饱了，吃饱了分享。哎呀，烫的。耶，让它棒棒的吃。哦，把叶子吃到啃的。开始啃那个东西。它吃的是比较老的哈。你看，自己晓得了没？吃竹笋，它是吃竹根。它叶子刚才吃了不是？把叶子吃了。你看它头都在吃，吃一根子，两起都吃。